大家好，在热海的第3天，这一天呢，目标是前往富士山本宫浅间大社。这里是全日本富士山信仰浅间神社的总社，那旁边也有这个世界遗产中心。目的就是到这边来看富士山，它是有一个非常好展望的地方。我也曾经来过一次。那再来就是到这个浅间大社这边，然后看5天。2026年3月16日结束清晨的热海晨跑后，在东横吃了简单的早餐。那天空有点毛毛雨，拿着横断中的旗子，准备穿越斑马线，然后再这样。今天的目标是前往富士宫、富士市还有富士宫，他们都是在富士山这边非常有金刚，非常有眺望富士山。海山气氛。那前往富士宫的方式，通常我们是搭电车，就是从热海搭东海道本线到富士站，约40分钟。那转深沿线往北走，那这一段大概22分钟，很快就会抵达。跟前一天往以东的方向不同，前一天是往南走，那今天呢则是往西，沿着海岸线走。热海站内它有不少手绘的，非常的有趣哦，可以收集一下。热海车站这个地方，它早上还有一点下雨，不过随着车子一直往西走，看得出来天气越来越好。只是富士山的方向还是多云，大概就有心理准备了，是没关系啦，只是每一次旅行都有不一样的景色可以看，也许这一次我看富士山，下一次没有，但是有别的景色。那现在到了富士站转车，富士站这里也有很多巴士可以前往登山到富士山，富士宫也是。那上一次我有来到富士这个站，然后搭公车去最近的最红的一个景点，就是梦之大桥，从桥眺望富士山，跟上次来的状况差不多。富士宫站前面这些花圃都美化得很漂亮，然后出站后，这是2楼，沿着这个空中平台往前走，点下去，然后旁边是公车站，它就是很相像。那我们从另外一边电梯下楼。那今天其实它往前走就是可以了啊，但是我今天选择另外一个方向。为什么呢？因为我发现这个方向的街道上有一些有年纪的大哥大姐们，他们出来摆摊，看起来它有点像是当地的小市集。那有一些看起来也是2手品拿出来卖这样。所以我们就决定在这边稍微逛一下，看看有什么有趣的可以买。然后也有一个表演的活动，看起来是当地居民的一个小市集。这就是我很喜欢的，在旅程上面有的时候有一些
旅行时有的时候的一些不期而遇的一些行程，带给人一种惊喜的感觉。的居民，然后这边虽然不像大城市那样子然后为拥挤，但是他们为了观光客也有做很多的，不只是观光客，也为了他们当地的我不确定有没有下去城市的看他们有没有保护居民自发性的，像这些花都整理了。那继续往前走，大概10几分钟，总共10几分钟就可以抵达这个世界遗产中心这里。它这个神田川沿线真的非常漂亮。在这里啊。那虽然现在以樱花来说有点早，不过接近遗产中心这边就看得到开得非常漂亮的吉野。这里有一棵很大棵，刚好盛开，藏在停车场中的一个樱花。除了我们，也不少的观光客在旁边拍，蛮有趣的。我上一次到这里来是2024年的5月26号，这个时候云非常的多。有。它虽然像今天是看不到富士山，但整体来说是晴天。你们要拍？不过上次是整个乌云密布，什么都看不到，所以今天比起上一次已经运气更好。这个世界遗产中心，它的建筑设计非常的有趣，可以想象它是一个倒过来的富士山，旁边有水池，这些水池刚好跟前方巨大的真实的富士山可以做一个倒影，所以它有非常多的不同的构图，你可以做出不同的构图。那这里呢，它是从美学、历史、性能去全方位的解析整个富士山。这里呢，我们先进来以后，先到了这个纪念品区，它有各式各样的纪念品，然后特别是这个帽子，三角锥富士山形状。这里的纪念品是比较贵一点，但是它的品质会更好。1楼这里有介绍一个富士山的一个这附近的世界遗产，这个日本有哪些文化纪念呢？2017年12月以后，这里落成，然后呢，它是模拟山脚一路攀爬至富士山顶的经验。那总共它分成7个部分，从美术、历史、姓名、民俗学、火山学、世界遗产、日本文学，不同方面、不同角度、全方面介绍富士山。我们进来以后就可以感觉到，它就是从山脚下开始爬，然后它会写说这里是5合目开始爬，模拟一个人正在攀爬，然后旁边就是你在爬到这个位置，不同的一个景色。最让人就是震惊的就是这个快速过来的雨，所以可以代表一个天气变化的非常的快，看起来不会很难爬，但是遇到不好的天气的时候也是不容易。这一区呢是关于火山跟生物、当地生物的一个动物植物的一个展区，这个地方是你爬到一半可以走出来的一个区域。爬到一半出来的区域有几个，那分别这里还有一区是火山区，下面有一区是不能拍照的。这边在介绍当年宝永喷火的这个故事。那这里的户外呢可以出来，走出来以后看到堆成，就是用火山岩堆成的一个小山丘，这个我们叫富士冢，爬上去是一种代表你爬到富士山顶的一个概念。我之前也有拍过
在市区的一个富士中。那他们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呢，就是如果今天有一些人，例如他可能生病了，他没有办法到这么遥远的富士山，那把这样的一个富士中移到市区让他爬，也是一个在信仰上面也是一个就是替代的一个方案。继续往上爬，这边要跟大家不好意思一下，因为它这个影片的闪烁的关系，所以它就效果来说不是很好，但是实际上用肉眼看的话，感觉是非常的美丽。那它分别会写这是几个墓，那这边已经9个墓到山顶，等于是登顶以后有一个绕一圈的一个方式来展示整个富士山顶的一个景色。然后下面这个是一个空拍图，然后从这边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光亮，就是最后可以走出来，这里就是代表一个山顶。那所有的椅子都是倒俯式、逆俯式，然后走出来，在这个山顶呢，可以看到富士山。虽然现在云很多，但是多少可以看到山脚的样子，我们会不会所以就可以定位富士山在哪里。那里面摆的这个照片是有把这个平台加水，所以看到富士，但现在没有水，让大家走出去，所以没有加水。那不然我们的工作人员就叫大家赶快出去，原来是富士山露出来了，看到底在哪？哦，原来是这里有雪啦。要怎么拼呢？如果没有雪的话，应该就很明显可以看得出露出来的样子。那结束了这个行程，我们就出来往外走，往神社的方向移动。往前走，很快就可以到一个小街道，这里是大宫横丁，可以在这边简单的享用富士宫这边特有的美食，像是这里专门的一个炒面，那还有像我后来有吃草阿粿这些。看一下时间，我们早上出门到现在，其实还有一点时间。这是涌泉，那所以我决定先吃一下，再往下走。起点草阿粿，这是富士宫的炒面，还有关东煮，有点冷，所以关东煮还是有的。那他刚刚那个就是他们会给杯子，就是提供冷水，直接在公共区的这个涌泉取用。那这里有有几家这个比较传统的纪念品店，相对刚刚那边的话，这里东西比较多样性。那我个人的话，会比较想要买当地特殊的酒。那再来呢，往神社的方向移动。我看到云越来越厚了，刚刚好不容易露出来一个，结果又藏起来了。那这里呢，它是可以追溯到崇神天皇。崇神天皇是第10代天皇，也是考古上最早可考的天皇。它的时间是在公元前97到公元前30。那这里呢，是由天皇当时为了寻求神灵保佑，防止火山喷发，在山脚下开始祭祀浅间山御神。那由于当时火山频繁喷发，致使他们相信富士山就是神明化身，人民他们这些就是人民就认为说是神明向一般的人民发怒。那比较外围这里是两侧有摊贩，然后继续往内走。
那虽然这边是非常古老、非常重要的神社，但是多年来地震已经摧毁了大部分的这个神社的建筑。那现在存的主要建筑是17世纪由德川幕府的时代他们重新建造的。然后后来这个德川幕府持续的对这里有很大量的资助，然后成为主要的一个象征。那也是整个日本1300间以上的这个浅间神社的总本。那来这边抽御神签，那这颗右边这颗樱花很特别，为什么呢？因为它叫做信玄樱，相传是武田信玄亲手种下的这个樱花，下面有一颗石头有写。我们来的时间早了一点，不然其实这里呢，其实是一个非常好、非常有名的赏樱景点，有非常一整片的樱花，搭配神社与后方的富士山的一个景色。抽御神签，富士山形状。那我们都不错，运气很好，抽到吉跟大吉。希望未来的工作一切顺利。往后走，这里是永浴池。永浴池是这边非常有名的一个池水，它是富士山这边地理涌泉出来的。那就是在古代到富士山朝圣的人会先到这里。这里旁边的水屋神社，这里流出的水，左边这里流出的水，做一个身体的清洁，然后再到山上去做一个朝圣。那现在当然没有就是现在当然是没有这个清洗，所以大家还是会来看。这里的水温常年都在12、13度。大家来到这边的话要注意，现在它已经是这个纪念物了，所以并不能随便下水，特别是针对水体会有一些扰动，像我们 GoPro 下水，那下水拍可能是需要允许而已，但是如果是下水以后扰动这个池水里面的一些土沙，甚至是后面到捕鱼这样子的话，是绝对禁止。所以如果真的有兴趣要拍的话，可以跟寺庙方就是去。那继续往下走，这里有一个旧的桥，还有一个石碑。这里的池水真的是非常的清澈，可以看到非常清楚的看到鱼在里面游动。那水往下流就是到神田川广场，那最后会流我们看到的刚刚经过的这个世界遗产中心旁边。虽然永浴池这边是不能下去，但是往下的神田川广场旁边则是有这个清水的区域，可以让小朋友在夏天的时候下去玩水。那这边有一些樱花已经开完，不过有2颗开得非常的盛开，开得非常美丽。那也刚好遇到有新人正在准备拍摄婚纱，因为这里是一个非常美丽、非常值得来的一个景点，特别是樱花季节的时候。上次来的时候刚好遇到那个越野跑的绕富士山影城，一直很想要参加。他们的终点就在神田川广场。结束以后继续往回走，到大宫横丁的时候呢，觉得一定还是要吃一下这个冰，虽然有点冷。这个冰呈现这样的一个富士山的形状，那最后一定要跟它的招牌合照。
不过没有富士山，现在没有富士山可以看，可以跟富士山合照是有点可惜。慢慢的往车站的方向移动，那其实时间还算早，大概2点多，所以我们决定，那这样子的话呢，因为本来还是有排其他地方的行程，但是既然看不到富士山，不用特别赶路的话，那我们就到旁边的一个属于富士宫车站附近的一个商场去简单的看一下。吃是吃不下了，不过像我是走来书店，那也有很多玩偶夹娃娃的，这是香蕉，很奇妙的 Hello Kitty。然后最后在它的超市我们买了一些食品，晚上可以吃。那我们就准备往车站移动。南口好像什么都没有了。我们早上呢是走车站的北口出去，那现在是走南口进站，一样的，往车站移动。我其实还蛮喜欢看车站上面的这些海报，有的时候会有一些有趣的活动可以参加。进去吗？16分。看一下时间，还有多久车要到。然后最重要的一件事，一定要确认，现在车子的方向是往北到山梨县内，或者是往南到富士市到海边，免得搭错车。有点大。那跟早上刚好相反，我们就是原路返回深沿线到富士站。那富士站转东海道展线，然后回到热海站。那距离晚上还有一点时间了，我们是决定先回饭店做休息。这里有一个要走右边出来，蓝色的，因为我们是到金刚，那绿色的就是鱼豆子往左边去。那晚上我们准备要前往隔壁的来宫站、来宫神社，敬请大家期待，谢谢。